秋天了，天气也变得比较干燥，很多人呢可能会有这种情况，嗓子发痒，但是咳半天呢，这个痰呢就是粘在嗓子眼儿里面，很难咳出来。所以我今天来分享一个小方子，专治嗓子干痒、痰多咳不出。一个非常简单的方子，只需要用到一味中药橘红，长这个样子。这个呢是橘子皮做的，橘红呢3克，搭配茶叶5克，冲泡呢当茶饮。搭配什么茶呢？要看你是肺热还是肺寒。肺热的人呢，搭配绿茶、白茶之类偏寒性的茶一起来冲泡；肺寒的人呢，搭配红茶、普洱这样热性的茶一起泡。判断自己是肺热还是肺寒呢，主要是看痰的颜色，黄痰呢就是肺热，白痰呢就是肺寒。我是肺热，所以我搭配的呢是绿茶。橘红呢是一个强效的化痰药，有润肺消痰、理气止咳的功效。橘红加茶叶对于秋天换季的时候呢，咳嗽痰多，但是痰又咳不出，效果非常好。你喝一次呢就能看到效果，就能感觉到嗓子变清利了，痰也很容易咳出了。基本上连着喝3天的痰就应该没了。这个方子唯一的缺点呢就是橘红的味道有点苦。橘红和另类中药呢陈皮很容易混淆。陈皮呢也是橘子皮做的，但是陈皮呢是整个的橘子皮晾干了以后做成的，而橘红呢是把橘子皮里面白色那部分去掉了，只保留了最外面的那一层皮。橘红的化痰效果呢比陈皮更好一些。一个止咳化痰的小方子，有痰多、咳嗽、嗓子干痒的呢可以试一试。OK，这期节目就这样，我们下期见。